好，很多同学画这个猫咪呢，还停留在这个阶段，这什么呀？这也太幼稚了。你看，今天老师给大家教一个比较丑萌的小猫咪。首先，大圆是头，小圆是眼睛，这个鼻子呢是梯形加三角形，外加人字形的嘴，耳朵呢是2个三角形。把这个瞳孔画2个竖着的椭圆，把瞳孔里面的这个颜色呢稍微的去加重之后，边边的这个位置呢稍微描的比较粗一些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把它毛发的一个分界线去找出来，把颜色重的这个位置的毛发呢，整体把它平涂一遍，不用管去毛发的走向，只用把它平涂黑就可以。耳朵里呢也要涂上，注意一下耳朵里的这个颜色深浅的变化，边边重，中间颜色要亮一些。鼻孔往里画2个小的箭头，箭头下面的地方加深，代表这个投影的颜色。接下来用纸巾把涂黑的地方全部揉匀，眼睛里呢也稍微的带一点点，鼻子呢加上颜色，最后呢加上它这个可爱的小腮红。然后呢，拿一个橡皮切掉它的角角，用这个尖尖的这个位置呢，提出眼睛里比较亮的这个高光，还有这个白色的毛发，在这个黑色毛发这个位置，轻轻的去把它扫出来，比较明显一些。然后呢，我们找一个比较尖一点的铅笔，去塑造一些比较重的这个毛发的细节，比如说脸的边边呀，白毛黑毛相交的这个地方呀。好，最后呢，我们再用这个橡皮把它的胡须扫出来，以及它上面的这个眉毛的这个位置，还有耳朵里这些比较亮的地方。最后呢，我们写上一些比较有意思的字，我们这个小猫就搞定啦。大家学会了吗？抖音。